为了打压中国，肯尼迪在演讲中提到，只要我活着，中国就造不出原子弹。在西方列强的打压下，中国人一直憋着劲儿，一定要造出来原子弹给他们看看。数年间，无数科研人员日夜钻研，许多远在国外的人才回国献计献策。终于，在1964年10月16日，我国的第一颗原子弹爆炸成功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沸腾了，大家都高兴得手舞足蹈。看到大家欢快的场面，周总理也感同身受，他情不自禁地笑着说：“大家可以欢呼，可不要把地板跳塌了。”第一颗原子弹的成功爆炸，标志着中国人民的腰杆硬起来了。我们终于可以不用被西方列强所压迫，我们也有自己的核武器。